天津女排3-1艰难战胜江苏女排，李莹莹扣中张常宁的俏脸。2月12日晚上7:30，球迷们期待已久的中国女排超级联赛第三阶段的比赛开始了。第一场比赛是天津女排主场迎战江苏女排。由于江苏女排没有引进外援，而本来实力占优的天津女排引进了杜青青与郑艺昕。赛前，绝大多数球迷认为天津女排将取得这场比赛的胜利。天津女排的首发阵容是李莹莹、杨毅、王媛媛、郑艺昕、姚迪、孟子璇，王媛媛伤势无碍。而江苏女排的首发阵容是张常宁、龚翔宇、刁琳宇、王晨月、周新义、吴涵、张倩倩。关键之战，王晨月伤愈复出。比赛一开始，却是江苏女排打得很好，他们5-1领先开局。8-2领先时，陈友泉叫了暂停。暂停很有效果，天津女排就从这个暂停后开始追分，一直追到11-12，江苏女排主教练蔡斌叫暂停。暂停后，江苏女排居然顶住了，12平、16平，一直到19平，但这时找回了状态的天津女排连得两分，21-19领先。蔡斌挑战后换王宇启发球，江苏女排再次顶住了，双方打成22平、23平。关键时刻，李莹莹发球，王媛媛打探头得分，24-23。一路落后的天津女排竟然率先拿到局点。不过关键时刻，天津女排犯晕了，对方的一个一传过网直接落地，24平。这场比赛表现神勇的张常宁再次站了出来，吊球得分，25-24，江苏女排拿到局点。这次拯救球队的是杨毅，他扣球打手出界，25平。又是张常宁，他拦住了郑艺昕的进攻，再次拿到局点，26-25。但李莹莹后攻再次扳回，26平。张常宁调整攻下网，27-26，天津女排拿到第二个局点，吴涵扣球得分，27平。周新义发球，郑艺昕背飞得分，28-27，天津女排再次拿到局点。张常宁控卫，龚翔宇接一传，但张常宁的后攻扣出界，挑战失败，天津女排29-27艰难地拿下第一局。第一局比赛打得扣人心弦，江苏女排展现出了良好的赛前准备与心态，张常宁与李莹莹的对轰抗点十足。不过主场作战的天津女排表现出了稳定的心态，笑到最后。第二局比赛，江苏女排再次3-16-2领先开局。不过天津女排如法炮制，又追到6-7。不过江苏女排的韧劲出乎意料，张常宁用俏脸拦网得分，10-7。这次拦网将张常宁的嘴打出了血。
随后李盈莹重扣得分，而张常宁扣球下网，12-12，天津女排再次扳平。江苏女排叫暂停。龚翔宇扣球得分，王媛媛快攻得分，抢网得分，14-13，天津女排本局第一次领先，江苏女排换上许璐瑶。19-16时，江苏女排叫了第二次暂停。暂停后连得两分，19-18，天津女排叫暂停。双方的暂停都很有效，天津女排20-18领先。郑一新扣球得分，21-19。李盈莹扣球被王晨月拦，21-20。江苏女排再次换上王雨绮发球，李盈莹扣球把丝线都扣得抱头鼠窜，22-20。扣球机会不太好，李盈莹轻拍也得分，23-21。许璐瑶重扣，23-22，咬住比分。许璐瑶发球出界，送给天津女排局点，24-22。又是张常宁重扣，23-24。拿下这局最后一分的是克兰切维奇，25-23，天津女排再次有惊无险地拿下第二局。本来以为第四局江苏女排紧绷的弦将断时，他们又以4-2领先开局。年轻的许璐瑶居然吊球得分，6-3。李盈莹扣球出界，5-10，天津女排请求第一次暂停。但许璐瑶爆发，江苏女排13-6扩大领先优势。江苏女排15-6领先时，天津女排换下李盈莹。本来以为这是天津队准备放弃本局比赛，但江苏女排21-11领先后，天津女排一路追分至17-21。江苏女排叫了一次暂停，仍然没有抵挡住天津女排的追分，20-23时，天津队死马当作活马医，再次换上李盈莹。郑一新扣球得分，21-23，眼看翻盘有望，但王晨月再次拦死李盈莹，24-21拿到局点，并25-21扳回一局。这局比赛，小将许璐瑶与曾经的联赛篮网王晨月发挥出了水平。第四局天津女排没有再慢热，他们在四平之后就领先了。不过好景不长，李盈莹接发失误，吴涵重扣，江苏女排9-6领先。天津女排暂停后又取得了12-9的领先，江苏女排暂停后又扳成11-12。14平后，天津女排叫第二次暂停，看台上的魏秋月都略显紧张。暂停后，天津女排连得三分，17-14领先。随后王媛媛拦网得分，江苏女排再次换上许璐瑶。李盈莹暴扣，18-14。江苏女排叫暂停。不过
这次扣球落地时，显示李盈莹的右脚踝有伤。仍然是李盈莹暴扣，20-16，天津女排形势一片大好。李盈莹蓝攻翔与得分，21-16。姚迪发球得分，王媛媛拦网得分，李盈莹扣球打手出界，王媛媛快攻得分，天津女排居然没有再遇到困难，干净利落的25-17拿下这场比赛。这场李盈莹与张常宁的对轰非常精彩，期间还有王晨月、徐璐瑶与郑艺昕、王媛媛的良好表现，给球迷们奉献了一场荡气回肠的比赛。两位主教练的暂停展现了非常深厚的功底，基本谁叫暂停谁接下来赢球，让人叹为观止。不过这场比赛后最开心的是国家队主教练郎导、张常宁、王晨月与王媛媛的复活，让中国女排的世界杯征程充满希望。